哇，好可爱！好可爱，好可爱！吃草，真的是吃草啊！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现在准备去植物园，现在在等我的朋友。阳光明媚。这个瑜伽的动作很美哎，不错不错。Yeah. The people there. 要吗？可以啊。来这边。啊？来，哇，后面的花好美哦。Cindy 看得到，Cindy 来我这边才可以，因为我的镜头在这边。啊，对，转过去一点。哇，这个花真的好美，好，耶。哦，我弄到你了，这边。不用紧。今天也是蛮多人了。会很大吗？非常的大。植物园？你还没有进去嘞，你进到那个福基花园那边。那边更美哈。对呀、哇哦！还有跑回去了啊！来，以前这个小丽说我什么早上天快亮，什么。小朋友有。小朋友。然后他说早上天快亮的时候，我比我还睡着的。哇，这几棵大树。不公鸡，在新加坡看到活鸡，第一次看到。公鸡。来吧，桃花吗？看到什么花？因为我家楼下有一棵树啊，种这桃花啊。终于给我拍到你了。尾巴。我们在点餐，我们要吃早餐。什么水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我都忘了，你没有讲。忘了，现在也可以啊。我在哪？咖啡了。早安。我不是跟你讲，你自己给我照照。啊？我也是喜欢半生熟。对。完了，如果是叫黑毛的，你要这样对了。因为你叫的里面有甜心的哦。明白吗？甜心蛋。不过这个太好做了。这个菜很多你不看呢？好看吧？价钱是有几啊？是啊，哎呀，你要吃草啊，真的。吃草。真的是吃草啊。是不是很清楚？好吃。好吃。OK。世外桃源一样的。美巴。
哇，好可爱！好可爱，好可爱！哇哇，你太可爱了吧！像走进森林一样，大自然的美。OK， let me ask。亲爱的，你躲在哪里发呆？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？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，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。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，紫色的喇叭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习惯被依赖。哇哦！来，这一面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。OK， 漂亮。有一个小女孩坐的一个摇篮，坐在摇篮上。2020的看啊，这个是进去，这个进去。啊，知道。植物园很有代表性的一幅画，你看像不像珍珠一串串？像。好喝，清凉哦。你看，啊，这个叫干果，干果啊，是牛肝果啊。是油柑哦，不是的。来了来了。真的好美哦！好，不要再走了，就这样站直一点脚，摆 pose 啊，这样美，哇，好像仙女呀！亲爱的，你躲在哪里发呆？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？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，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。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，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习惯被依赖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相信爱的征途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不会更改，是命运最
好的安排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就算你的呼吸远在千山之外，请你相信。